咦，可以啊。这些的马口看着都是黄金色这种感觉，看一下，金光闪闪的。兄弟们，今天又来钓鱼了。今天拿的这支杆子呢，是刚刚收到的西地的弹道旗舰啊，503ULC 溪流弹式杆。轮子我今天搭配的是米歇尔的极狐 AR 142克的轮子啊，它原配就是半陶瓷轴承。今天用到的饵呢是有度纯铜马口亮片3克的，开整。来，先抛一杆，走你！今天的主要目标就是马口啊，我选的这个标点呢是一片石滩啊，这是个出水口，又是这个水流的交汇处啊，这里养分比较充足，马口就喜欢在这聚集。中来了，就这么快，这个亮片效果不错，最近我一直在用。来吧，马口一尾，漂亮，这马口金有点金色的感觉，这马口啊，把它放掉。我这个马口是会爆馅儿的，你得往后面跑，不要往前面扔，跑到后边去。继续，就打前面那个深浅交接处，它也是一个极缓的一个交汇处，马口就喜欢在那儿啊攻击小鱼。中，来了，舒服。这条稍微小一点，看马口不大，看这亮片它是真咬，看到没有？走你！哎，再来。这种位置钓马口还是相当好啊！咱们出来钓鱼还是要学会怎么找这个标点，事半功倍。装备搭配的只要没有问题，剩下的就是靠咱们的经验了。中，又来了。这边马口多吧？找标点非常关键啊！来吧，舒服。咦，可以啊。这些的马口看着都是黄金色这种感觉，看一下，金光闪闪的，漂亮。但它还没有发色啊，它发起色来的话，看起来会更漂亮。这马口会爆芯儿，我这出门钓鱼又不带桶啊，只能往这个身后扔。走，咱们选好一个位置啊，打上个3-5杆其实就可以了，有没有鱼也就知道了，不用死磕。中，看位置只要找得好，这个鱼呢它聚集啊，密度比较大，有钓就是了。漂亮，哎，是马口。新手朋友刚刚开始玩，装备选配如果是没问题了，第2关啊就是找标点，走吧。不好意思，简单愉快，拜拜。